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！咱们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这个消防车游戏。看一看咱们这一个警报拉响了，咱们得快速的上这个消防车，咱们给到指定的位置啊。咱们今天开的这个是超级装甲消防车，看看咱们这消防车是超级大的。哇，咱们这一个是越野性能相当强悍，看看咱们这个消防车队是不是超级帅气？好，咱们出发。咱们这个车是压阵的，咱们这辆大车啊，咱们在后面压阵。好 ，Let's go，go go go！ 超帅！这个警报声啊，到处都有。咱们才发现咱们这个离这个机场特别近，是吧？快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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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咱们这个是争分夺秒，是吧？救人于水火之中，咱们这个的话，在这个行业当中还是蛮关键的。不是行业，咱们这是人民子弟兵，是吧？好，咱们前面左转。这个的话，咱们就不怕迷路了，是吧？因为咱们这一款游戏上面咱们要到达的地方都是有这个叫Mission control to all units. The aircraft is now unmanned along with direct collision course with the runway. All units on standby for rapid intervention. Airfield fire truck A to mission control. Understood. Engine 3 to mission control. Understood. 但是这个游戏里面的介绍怎么原来是有一个失事的客机准备迫降，是吧？哇，这绝对是好莱坞大片啊！哇，哇，他直接迫降不应该要在地上滑行一会儿的话，他是直接下来直接爆炸了，这有点过分了，是吧？咱们得赶紧上去救援了废话不多讲，咱们快点 ，Let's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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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 快点！这飞机上肯定有好多人呢，是吧？咱们得赶紧上去救援。我们是不是还得往上去一点？好，就这个位置。好，咱们这喷水的在哪边？在这。咱们这个视角的话，看起来就比较好看一点，是吧？有谁知道咱们消防车上面这一个是干啥用的吗？不知道吧？咱们这是一个探照灯，咱们还得下来找点东西，咱们得上去救人。但是这个东西这个水管在这，那个头呢在这。好，咱们直接上去救人。但是现在火势还是太猛了。这边的话是一个机翼机翼脱落了，但是也在着火，是吧？咱们得把它消灭。好了，小伙伴们，咱们这一期视频就给大家看到这里。喜欢咱们的小伙伴可以点击订阅或者点击上方的小爱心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